我觉得今天还是很热呢，今天还是32度，超级无敌热的。Hello Alan 哥哥，Hello。欢迎 Cross 哥哥，Hello。欢迎 Cross 哥哥，欢迎旅行者，Hello。很快就12点半了，看一下哦。哎，宁哥哥，其实我想去买鹅啊面线吃，你知道吗？中午我想吃鹅啊面线，可是鹅啊面线，你知道那个我喜欢吃的那个鹅啊面线，它生意超好的，它生意超级无敌好，但是它里面没有冷气。我就想说这个天气是吃鹅啊面线，然后没有冷气，哦，你会吃的全身都是流汗，你知道吗？有时候真的很想就是外带回家吃。不行啊，里面太热了，不想去吃。点外卖很贵，台湾点外卖的话比现场买贵，但是我觉得那家鹅啊面真的很好吃诶，可以加10块钱，可以加多加鹅啊给你，20块还是10块钱忘记了，应该是20块吧。然后如果你要吃那个东西，你要把它带到便利商店去吃，因为便利商店有冷气。台北生活怎么样？台北生活怎么样？我觉得台北生活其实很方便，很方便呢。对呀，生活怎么样？我觉得只能说很方便，因为消费高，消费高，房子高，那肯定的。还有你哥哥要吃午餐了吗？对呀，没错，根本就买不起，没错，很难啊，很难买得起，好不好？很难买得起房子，你现在让我去买房子，我也买不起，所以我不会想要在台湾买房子，太贵了，买不起。但是你说，怎么说呢？看医生啊，医疗方面，我觉得汪汪真的不错，比较方便。来个大陆吗？有啊，这样去大陆啊。我们家哥哥可以，我有什么问题，宝宝可以加个灯牌吗？我把灯牌点一点，哥哥可以帮主播点个灯牌，我会优先回答粉丝团的问题的哦。哎，野望哥哥，工资多少钱？欢迎星期日哥哥。
为什么？为什么你心情不美丽？为什么你心情不美？为什么？